波尔和瞌睡虫。波尔宝宝们，见到你们真高兴。你们听见了吗？什么声音？好吵啊！把整个城堡都震动了，把我也震到了。听起来就像是个巨大的吸尘器，或者是世界上最吵的割草机。我们得让它停下。只有一个人知道该怎么做。魔法师，我需要你们的帮助，召唤魔法师现身。你们会帮我吗？你们会吗？谢谢波尔宝宝们。耶！我们要动起来才能召唤它，所以我们要进入波尔地带。哦，波尔地带。哦，哇哦！快点，波尔宝宝们，把你面前的区域清理干净，才能安全的动起来。哎，把玩具都收起来，腾出地方，才能开始今天的动起来。要把波尔地带清理干净哦，马上就好了哟。好啦，现在我们要召唤魔法师现身，站在波尔地带的中央，像我这样用食指在空中转圈圈，转呀转呀转，转起来，快快，再快点儿！跟着我动起来，能量伴随我和你。当你动起来，我的能量环会发光，能量环亮了。你们真是好帮手，我能感觉到你们的能量哦。现在换另一只手，转转转，魔法师就快现身了。波尔能量最棒！哇哦！魔法师，太棒了！波尔宝宝们，我们成功了！魔法师现身了，欢迎你，魔法师。什么？我说，欢迎你，魔法师。黛西和波尔，你们好，像打雷下雨一样吵。那个可怕的噪音是什么？我们希望你来告诉我们。会是什么呢？让我来看看。啊哈，是瞌睡虫。瞌睡虫？瞌睡虫从来都不想玩，它一天到晚都在睡觉。它睡得越久，呼噜声音就越大，呼噜声比狮子的吼声还大呢。你是说它的呼噜声会更大吗？要不了多久，它就能震动整个世界了。哇哦！只有一个办法了，我们要找到瞌睡虫，阻止它打呼噜。要找到瞌睡虫，你们必须进入门之密室。门之密室？去找3扇门，只要3扇哦。在第3扇门后面，你会找到你想要的哦。来看看吧，是瞌睡虫。哇哦！找到这3扇门，你们就会找到打鼾的瞌睡虫哦。谢谢你，魔法师。不客气，快去和波尔宝宝们动起来吧。我们要找到3扇门，要让第1扇门出现，我们必须跑起来。你在波尔地带吗？很好，我数到3，和我一起跑。1、2、3，开始！门之密室，来吧，波尔宝宝们，快快跑，慢慢跑，和我一起动起来。小步走来，大步迈，
就是不要停下来。啊哦，我的能量不够了，和我一起跑，波尔宝宝们，跟着我动起来，能量伴随我和你。当你动起来，我的能量环会发光。大家跑起来，门就要出现了。波尔能量最棒！门，波尔宝宝们，我们成功了！第一扇门出现了。看，鸵鸟，一只吹长号的鸵鸟，真想马上去听听。门锁住了，我们需要钥匙。会飞的钥匙，你们知道怎样抓住会飞的钥匙吗？你们会帮我吗？波尔超能量，站得直又高，就像天空一样高。踮起脚尖站起来，胳膊举起来，举起胳膊抓钥匙，身体高高站，手儿伸起来。抓住钥匙啦！干得好，波尔宝宝们！穿过鸵鸟之门，来吧。一个空空的舞台，没有鸵鸟。你看到第二扇门了吗？看，在那儿。哦，只要穿过舞台就行了。我们走吧。好。鸵鸟不让我们过去，他们好像想让我们做什么，但是做什么呢？欢迎来到鸵鸟乐队。这些鸵鸟热爱音乐，他们想要演出，但是他们需要一个演奏指挥。演奏指挥？你是说他们想让我们指挥乐队？是的，要指挥鸵鸟乐队，你必须学一种动物。学动物。波尔宝宝们，能帮我选一种动物吗？我们要学哪种动物才能挥舞我们的手指挥鸵鸟呢？水里游的鱼儿，扇动翅膀的蝙蝠，还是奔跑的小马呢？扇动翅膀的蝙蝠，选得好。好，波尔宝宝们，要指挥鸵鸟乐队，我们必须扇呀扇，就像一只小蝙蝠。看到黛西扇呀扇，我的脚就跟着打拍子了。但我们需要你们的帮助，波尔宝宝们，要让整个乐队一起演奏。大家都来学扇动翅膀的蝙蝠吧。你在波尔地带吗？很好，我数到3，和我一起扇。1、2、3，开始。两只手儿扇呀扇，帮我指挥出好音乐。这边扇呀，那边扇，扇扇扇，就像热爱音乐的小蝙蝠。继续扇呀扇。哦，我的能量不够了，和我一起扇，波尔宝宝们，跟着我动起来，能量伴随我和你。当你动起来，我的能量环会发光。
你们真是好帮手，我能感觉到你们的能量哦。波尔能量最棒！再拍几下就好了，波尔宝宝们。指挥的真棒，波尔宝宝们，我们来鞠躬谢幕吧。波尔宝宝们，我们成功了，我们穿过鸵鸟乐队了，多亏了你们，我们成功了。波尔舞蹈时间，你也来跳舞吧，看看你的波尔舞蹈有多棒。继续跳舞哟！跳得真棒，波尔宝宝们！看，铃铛。看起来像门铃吗？你懂吗？门铃。好吧，我觉得很有趣。门锁住了，我们需要会飞的钥匙。哦，你们还会帮我吗？波尔宝宝们真棒，站得直又高，就像长颈鹿。踮起脚尖站起来，胳膊举起来，举起胳膊抓钥匙。身体高高站，手儿伸起来，一跳，太棒了，抓住了，谢谢波尔宝宝们。穿过铃铛之门，来吧。悬浮的铃铛，看看这些铃铛。你看到最后一扇门了吗？在那儿。这肯定很简单。我不知道怎么穿过这些铃铛。欢迎来到当当铃塔，每一个铃铛都有美妙的铃声。扯下绳子，让它们响起来，帮助它们完成当当之歌，它们就会让你通过了。让铃铛响，但怎么做呢？绳子太高了。要让铃铛响，你必须学一种动物。耶，学动物！波尔宝宝们，你们能帮我选一种动物吗？要学哪种动物才能跳起来抓住绳子，摇响铃铛呢？扭动的小虫子，蹦跳的小袋鼠，还是爬行的小甲虫呢？蹦跳的小袋鼠，好主意！耶！要让铃铛响，我们必须跳呀跳，就像小袋鼠。看我的！黛西跳得真像只小袋鼠。上冲！我们也变成小袋鼠吧？还在波尔地带吗？真棒！我数到3，和我一起跳，1、2、3，开始！跳啊跳，跳到空中，抓住绳子，铃儿响叮当，继续跳呀跳。抓住绳子往下拉，帮我一起摇铃铛。能量不够了，和我一起跳，波尔宝宝们，跟着我动起来。
能量伴随我和你。当你动起来，我的能量环会发光。继续跳呀跳，波尔宝宝们！太棒了，你们真是好帮手！我能感觉到你们的能量哦。波尔能量最棒！继续跳呀跳，波尔宝宝们！波尔宝宝们，我们成功了！我们穿过当当灵塔了，多亏了你们，我们成功了！波尔舞蹈时间，你也来跳舞吧，看看你的波尔舞蹈有多棒！跳起来，波尔宝宝们，跳起来！跳得好棒啊，波尔宝宝们！真是个漂亮的小铃铛，你留着吧，黛西。说不定我们可能用到它呢。第3扇门，瞌睡虫，门没锁。来吧，阻止瞌睡虫打呼噜行动开始。瞌睡虫，这个小家伙，它一定是世界上打呼噜最响的了。我们得把它叫醒。哇哦！黛西，拜托，叮当声影响我思考了。等一下，德多小恐龙，你真聪明。这个铃铛可以叫醒它，但愿能行吧。去试试吧。看仔细了，波尔宝宝们。醒醒醒醒，瞌睡虫！这样才好，整天睡觉可不好。他喜欢铃铛，我觉得瞌睡虫再也不会打呼噜了。你听到了吗？一片安静。来点音乐吧。哇哦，那是什么？哎，我觉得黛西探了一天险，很累了。德多，你得醒来说再见了。拜拜。我们今天真棒，波尔宝宝们。我们阻止了瞌睡虫打呼噜，多亏了你们。还在波尔地带吗？我们再来跳一段波尔舞蹈吧。最快乐的波尔舞蹈。多亏了你们，我们成功了！波尔舞蹈时间，你也来跳舞吧，看看你的波尔舞蹈有多棒！跳起来，波尔宝宝们，记住了，要一直动，动起来！